把这地方就到过。啊，少很多了。哎，它要大便，为什么？你看大狗。你夸张一点哈，你夸张一点哈。你干嘛？妹妹，有啊，你叫做我算了，耶，是啊那，哈哈，这过去的老猫。撒娇哎，妈妈撒娇，妈妈撒娇哎，妹妹。破掉，它撒娇啊，这么撒娇，哇，妹妹来，没有啊，在这里啊。那是另外一只大头吗？有可能哦。快来了，在这边。哎，妹妹听到人直接照来呀！妹妹，你不吃了？大头。妹妹被他吓到了。兄弟，
啊。